娘，怎么样了？陈轩，大人。 飞姑，娘，飞姑，马丫头，我做了一个梦，俊儿在曹江提堂当了八品官儿，派人来接我去享清福。依我看呐，人呐，什么银子啊，还有功名都没有用，还不如一柄在手。飞姑，你别乱想，你会长命百岁的。飞姑，你一定会好起来的。我还做了个梦，看着你和小少爷成了一对儿，拜了天地。老爷和夫人乐的真是乐开了怀呀。他夸我把你养大了，我功德圆满。马丫头，娘，你净给人做事了，给娘也做首诗吧。啊。 平生所负恩，孤独亦如母。长恨富贵迟，遂令见女久。黄泉路迂阔，白发人老丑。实路千万重，不如柄在手。 妙极妙极！你这盆罗汉松，颇有咫尺千里，小中见大的奥妙。没想到晏师太这莽夫手下，还有你这么一位风雅之士。不敢，不敢，还是王爷独具慧眼。这盆罗汉松的确是万里挑一呀。如果能在王爷府上得有一席之地，小的真是莫大的荣幸啊！可惜呀，此次前来不能久留。否则本王倒想去范县凭吊一下城濮之战。马陵鏖兵的古战场，也体验一下退避三舍、因势利导的奥妙。王爷真是渊庭月氏啊！实在让小人仰之弥高。也巧了，这范县是我范姓发源之地。若是能有幸陪王爷一览范县风光，那是小的祖上积德了。下回吧。哦，
对了，哎，本王来此已久，怎么不见令侄呢？原要令侄随本王一同进京，为本王所用，但现在看来，令侄似乎无此意愿。愚之子阳啊，幸得王爷的赏识，受宠若惊，自当满足。只是偶感风寒，正在家中调养呢。哦，那确实太不凑巧了。也罢，那就待本王转告令侄，待他日康复之后，来京城找本王吧。本王自当重用。哎呀，小人在这儿代愚侄谢过王爷抬爱。老爷，他们在这边。王爷，这个盆景啊，这厮果然暗藏奸诈。你看看这周围啊，要哎呀把它浇透，才能。哎呦，见过王爷，见过王爷。下官从范县监斩回来，没能亲自伺候王爷，哎，我与范义军相谈甚欢，哈哈，没事儿啊。好。但我倒是很想知道，你今日监斩之人，可是与那县令郑板桥关系颇深呢？王爷所言极是啊。郑板桥所斩之人，正是与他亲如手足的乳娘之子李俊呐。哎呀，这个郑板桥啊，一贯自诩清廉，沽名钓誉。为了保全自身清誉，连他亲如手足的同乳兄弟都不放过，愣是给斩了，真下得去手啊！没想到啊，这个郑板桥竟然如此的铁石心肠，对亲如兄弟的人也痛下杀手。可不是嘛！此人如此不讲情面，若与他人作对起来，那恐怕也是棘手之至啊！我跟这郑板桥啊，有过几番交往，此人呐，非常难对付啊。哼，事在人为，他郑板桥斩杀兄弟，是断尾求生，而他不嗣谕旨，即擅动皇粮，却是板上钉钉之事实。对，此时不究，更待何时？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郑板桥固然有才，但终不是我同路之人，既不能为我所用，与其姑息任之，不如及早除之。表哥，香菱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出去办点事儿。我也想出去走走。你气色这么差，身体肯定还没恢复好，不如在家好好歇着。我没事，这2天你照顾我，我已经好多了。表哥，你是不是骗二叔说你要照顾我，其实是要外出办事啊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哦，其实我就是怕二叔突然回来，发现只有我一个人在家，你到时候要怎么交代啊？所以你还是带上我吧，到时候二叔问起来就说你带我出去散心了。也好，那就一起吧。哎，我们是要去哪儿？回范县查一件事情。
念你，我们一见如故。有了你，我才重新感受到了家的温暖，感受到了慈母的爱，感受到了你的博大情怀。我以为我以后有了长辈的依赖，可以不再孤单。可是你走了，我现在更加孤单。我好想你啊，飞姑。你这一路有李俊阁作伴，一路走好。平生所负恩，不独亦如母。长恨富贵迟，遂令见女久。黄泉路迂阔，白发人老者。实路千万中，不如病在手。娘，李俊兄弟，你们走好。听着道士的铃声，跟着回兴化老家去吧。不要留恋这里，也不要牵挂我，好好的走，别走丢了。李俊兄弟，你把咱娘扶好，一路同行。是哥对不住了。这些年，我一直拖累着咱娘，到头来竟以这种形式为你和咱娘送行。哥对不住你。娘，板桥不孝，害苦您了。小梅，大人，今晚这河灯真漂亮。你约我到这儿来，不会是欣赏河灯吧？以前有人跟我说，这个河灯很神奇，因为它能飘到死去的亲人那里。人呐，故去了，就是故去了。这黄河之水奔流不息，最终也就是入海。但是我愿意相信。以前我想我爹娘的时候，我都会来这儿，放放河灯，对河灯说说话。大人，今天我准备了河灯，你也试一试，把你想跟费姑说的话说出来。我相信费姑会知道的。娘啊，祝您一路平安。如果您九泉之下在天有灵的话，希望您保佑我，保佑小梅，保佑范县的百姓们，大家都平平安安的过上好日子。我答应过您，我要当一个好官，
当一个清官。我希望全天下的人都能够安居乐业。我很想你。娘啊，你安心的走吧。以后我会跟您一样照顾好大人。大人饿的时候，我会学您做他爱吃的东西给他吃。大人的衣服破了，我会给他缝补。大人开心的时候，我就陪他笑；大人不高兴的时候，我就把嘴巴闭上，陪在他的身边。娘啊，您放心走吧，我一定会替您照顾好大人。子阳啊，你好久没回来了，给你爹上炷香吧。好。范氏子孙子阳，叩拜祖先，请求诸位先祖指点迷津。远房堂叔范义军，他的长相与我爹既形似又神似，对于他的身份，我还是始终感到疑惑。子阳希望范氏族谱各位祖先能为我解疑释惑。子阳，范家的族谱都在这儿，你和你表妹到偏厅慢慢看吧。多谢九叔。表哥，这就是范氏族谱啊。要查出这范义军是何门何支，还需要一些时间。我来帮你。这是怎么了？
这里居然有一个和我爹同年同月同日生的孪生兄弟，叫范仁贵。我怎么从来不知道？我还有一个二叔。我这本族谱里面也没有找到叫范义军的人。是啊，根本就没有范义军这个人。表哥，要不我们去问问九叔吧？好。族谱都查过了。九叔，表哥已经把族谱放回原位了。今天真是麻烦您了。哎，你爹生前虽然犯事，遭杀身之祸，可他这一支还留下你这一枚香火，你可要多多保重啊！多谢九叔关切。子阳还有一事想向您请教。你说。您是否知道咱家族里可有一人叫范义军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咱们范家排行里没有义字辈的。那您是否知道我爹他还有一个孪生兄弟，叫做范仁贵？你死去的爹确实有个孪生弟弟，跟你爹长得一模一样。但年幼时得了场重病，差点就没了。我爹怎么从来没跟我提过？我记忆中，这孩子小时大病一场后，就变成了傻子，话都说不清楚，痴痴呆呆的。变成傻子？九叔，那您现在知道他的下落吗？哎呀，这么多年了，都杳无音信。你们呐，有空得多回来看看。好，那你们先在这儿，我去打扫一下祠堂。我们范家的深仇大恨，怎么能单让郑板桥忍痛？当然要搭上他的同乳兄弟李俊，这样才能报咱们范家的家破人亡之仇。哼！哈哈哈哈！郑板桥可不是个迷信之人呐，他能让他的乳母求神拜佛，就说明他已经黔驴技穷了。听您的意思，好像对郑板桥的为人颇为了解。我不过是之前听你爹提。你难道忘了范县百姓是怎么对待你的？他们是什么嘴脸？想当年，我堂哥范仁富造桥铺路，灾难时赈灾施粥，这些少做了吗？结果呢？这些忘恩负义的家伙，脏水泼到你身上，这些人全都该死！老爷，爹，你说话呀！爹，你怎么还能看我们一眼呀？爹，你倒是说话呀，爹！你说话呀，倒是！表哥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香菱，你刚才都听到了。九叔说，根本就没有范义军这个人。那二叔到底是谁？刚刚九叔也说了，姨父有一个长得一模一样的孪生弟弟，有点痴傻。这样看来，二叔肯定不是姨父的孪生弟弟。还有一种可能，二叔就是我爹。表哥，与其咱们在这胡思乱想，不如直截了当去问二叔。可是我现在更怕知道事情的真相。皇上驾到！吾王万岁万岁万岁！诸爱卿，平身。
谢皇上。你们可知，朕手中这本折子，参的是谁呀？是山东巡抚晏思泰参合范县县令郑燮，说他冒失朝廷，目无王法，擅开粮仓，中饱私囊。皇叔在。郑燮可是你推荐的人呢？刘统勋，你是刑部尚书，你也来说说这件事该如何办呢？启禀皇上，郑板桥确实未经御批，擅开粮仓，可他也是为了范县灾民的性命，情急之下，情有可原。皇叔，您也认定郑板桥罔顾国法，擅开粮仓，确是事实。他身为朝廷命官，本应奉公守法，但他却自作主张，乱了纲纪。他以身试法，如何教化当地百姓安分守己啊？朕说过，皇粮即朕粮。既然郑燮是为了赈灾开仓放粮，可考虑从宽处理。禀皇上，就算是为了百姓，那他也不能乱了国法纲纪。他应该先行上报，绝不允许不似申报就擅开粮仓。禀皇上，郑板桥一向正直不阿，守法自持，在这一点上，臣愿意以人格担保。至于郑板桥为何不似申报就擅开粮仓，微臣认为其中必有缘故，应予调查。郑燮乃扬州八怪之一。扬州八怪虽然都有些才华，但是他自视清高，无视规矩，做事率意。与这种人谈什么奉公守法，岂不是对牛弹琴？皇叔，您说是吧？您莫不是被骗了吧？郑板桥绝不是那种人。郑板桥与皇叔的交情一向颇深，倘若郑板桥真的是上书朝廷，那么皇叔岂能不知？退一步说，郑板桥开仓放粮岁时，为了救济灾民，难道就可以藐视朝廷？倘若皇上对郑板桥开恩，则无异于自弃皇威，自毁王法。如此一来，一人逍遥法外，人人弃而效尤。这样一来，那王法何在？皇威何在？请皇上三思，千万不可听信片面之词。李郡王，好了，你们如此争论不休，针锋相对，也理论不出什么结果。朕一定会查个清楚。此事日后再议吧。皇上，臣还有本要奏。山东巡抚晏思泰治理山东有方，功绩卓著，政声颇佳。加上这一次又查办宁官有功，对朝廷一片忠心。臣推荐晏思泰为军机大臣。禀皇上，军机处任职向来都是由亲王大学士、尚书侍郎和京堂充任，晏思泰乃是一个山东巡抚，任职军机处有悖常理，而且军机处的名额已成定例，不可随意添加。军机大臣并无严格定员，多一个也不为过。再说了，晏思泰官拜二品，功绩卓著，有何不可？巡抚虽是二品，但他不是京官。军机大臣是要时时辅佐皇上，处理军国大政。一个地方巡抚，
入军机处，这有悖常理，切不可行。这有何难？把晏斯泰调回京城，为皇上效力，不就完了吗？皇上，依臣所见，把晏斯泰调回京师，的确是一个妥善之举。启禀皇上，晏斯泰此人治理山东，政绩颇佳，近日又查究佞臣有功。现在皇上若是把晏斯泰放在朝廷，协助料理军国大事，肯定会得心应手。屁话！调任之事，岂是你们说了算？皇叔，怎样？封建波，老臣在。你是军机大臣之一，这件事情你怎么看呢？禀皇上，依老臣所见，军机大臣乃是辅佐皇上处理军政要务之股肱之事，官位虽无明确品阶，但任职要求却十分严格，故此人选必须非常慎重，绝不可轻率决定。封大人，您的意思是，本王推荐晏斯泰是轻率之举喽？封建波说的没错，军机大臣德才要求甚高，需慎重才是。皇师在，臣在。你与晏斯泰同窗多年，你这个九门提督怎么看呢？启禀皇上，下官与晏斯泰虽是同窗，但是并无深交，实难说出个什么所以然来。周克用，臣在。你是兵部尚书，你来说。为了让晏斯泰能当朕的军机大臣，特意把他从山东调到京城来，妥当吗？回皇上，微臣认为不妥。郑板桥乃晏斯泰的下属，如下属有过，上司有责任去追究；如不追究，则是失职。晏斯泰只不过是履行职责而已，何功之有？周大人所言极是，皇上，军机大臣一事，万万不可随意调任。况且此事该由皇上亲自定夺，身为臣子，万不可随意动议。皇叔，何出此言？推举人才，乃是人臣的职责，有何不可？朕倒认为，目前几位军机大臣足可应对目前军机大事，多了反而九龙治水，成效低下。此事就先予搁置吧。好，好剑法。啊，大哥，你这剑法是怎么练的？如此精准。我这剑不是练出来的，是给逼出来的。今日朝堂之上，咱们的皇上只是坐着，几乎一言不发。原本以为他不知道怎么办，可谁能料到，他给大哥玩了这么一出太极。本王要安排一个军机大臣，有这么难吗？晏斯泰又不是毫无建树，居然当着满朝大臣的面，让本王下不了台。大哥，请息怒。还说了一句什么？啊？九龙治水，就把本王给回拒了，岂有此理！那大哥，我们眼下该怎么办？当然是坚持把晏斯泰推上军机大臣之位。没听说过朝中有人好办事吗？咱们的万岁爷刚刚登基才几年，要把这龙椅坐稳，
还得有点分量才行啊。哼，若是换成咱们大哥，那就不一样了。没错。若不萨嘛，当年受奸人所害，导致疯病发作，康熙爷两力两废，致使阿玛良好业绩全都付诸东流。如今怎能轮到他弘历继承大统？皇兄所言极是。当今的皇上，靠的无非就是运气好这3个字。若依嫡长子继承的惯例，那皇帝之位非大哥莫属，也不至于落到今天这个局面。现在想想，还真叫人不服气。哼，就算再不服气，也得压住那个位子，就让弘历暂时先坐着吧。只要我们把兵权紧紧地握在手上，即便是他占着龙椅，也要让他坐不踏实。哼，兵权自然好说，我身为正黄旗都统，一定是支持大哥的。况且我还掌握整个火器营。我身为镶蓝旗都统，当然也是听命于大哥。至于其他人，我和洪生出面说服，想必也一定会归拢于我们。那是自然。如今朝堂之上，真正站在皇帝身边的人，我看除了我们的小皇叔之外，也没有几个人了。空有虚名，能有什么用？王爷，久闻提督皇师在，黄大人到。这个家伙总算赴宴了。先帝薨逝，皇上登基不久，根基尚未稳固。李郡王的势力又迅速的崛起，那几个握有兵权的贝勒、贝子，又都靠向李郡王，连皇上都对他忌惮3分。现在李郡王又邀我来此，恐怕一场鸿门宴呐。黄大人，啊，参见李郡王。黄大人，黄大人，两位都统大人，你们也在啊？今天您是主客，我跟洪普陪客而已。对对对，黄大人，请。王爷请。黄大人，来。不敢。我们的黄大人作为九门提督，护卫京师，朝廷大业，社稷安危，系提督于一半呐，可谓是责任重大。大人夙夜为公，兢兢业业，劳苦功高啊！本王一向是对大人敬重有加呀！啊，王爷过奖了。下官本是职责所在，倒是今日受王爷之邀，不胜荣幸啊！来，本王先敬大人一杯。来，黄大人，请。黄大人，您请。本王邀大人前来，倒是有一事要和大人商量啊。王爷但说无妨，只要是下官力所能及的，当倾其全力。好，爽快。本王就是喜欢如此爽快之人。对，那本王就直说无妨了。本王想请大人推荐晏思泰为军机大臣。哦，哎呀，王爷，此事恐有不妥。今日早朝之时，下官已向皇上表明态度，
现在再去举荐晏斯泰，着实有点为难啊。黄大人的顾虑也不无道理，但是晏斯泰的确是个治国干才，倘若长期埋没，对我大清也是很大的损失啊。其实黄大人呢也不必为难，只要在朝上有人提及此事，黄大人随便附和一声便是。王爷，此事下官就不掺和了。其实黄大人啊不必为难，只要在朝上有人提及此事，黄大人随便附和一声便是。王爷，此事下官就不掺和了。莫非黄大人还有其他的什么想法？哦，对了，本王突然想到一件事情。我听说通政使司副使告老还乡许久了。是，这个位子啊，一直空着。对，本王想推荐黄大人的令郎充任，不知道黄大人意下如何？这个下官，本王知道，您一直为令郎之事啊费心呐，所以本王在没有得到您的允许之下，就替您打点好了。所以此事呢，大人以后就不必担忧了。没错没错，俗话说虎父无犬子。黄大人家的公子，那也一定是一个人才。我与我皇兄都非常的看好令郎。好，我也这么觉得。王大人呢？你看咱们都是自己人，我觉得啊，就依皇兄所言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啊。那下官就先谢过了。来，王大人，王大人，来，那晏斯泰之事就有劳黄大人了。明白。来，门都让你给拆了。大人，早就看到你门坏了，一直想给你修，就没腾出功夫来。你平常那么忙，修门这种小事儿，我自己可以做的。这哪是女孩干的事儿啊？咱们这衙门啊，虽然没有贼，万一你在里面换衣服，春光乍泄了，那可就不好了。大人，你还有心思开玩笑啊？我还以为你不把我当女孩看。怎么会呢？我记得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就是个泼辣的女孩。泼辣？这词好像听起来不像是赞美的。不过也是啊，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那么凶，肯定没给你留下什么好印象吧？不过跟你接触多了，就对你有了解了。现在觉得怎么样？你呀，勇敢、善良、仗义，遇到什么困难都勇往直前，心里边就好像没有什么害怕的事儿。以前我也觉得我好像什么都不怕，但是现在有了。什么？离别。离别就是人生。
有一首诗：“相见时难别亦难，东风无力百花残。”说的就是离别之苦啊。春蚕到死丝方尽，蜡炬成灰泪始干。这相思也真切啊。一切的事情都会过去的。依我看呢，开心的事情不会永远下去，难过的事情也不会一直缠着你不放。且行且珍惜，一切忧愁总会过去的。请慢用。谢谢。饿了吧？赶紧吃吧。好。你们点的菜。来，好的。姚捕头，算了，我这会儿真是无心喝酒。大人随时都会被带走，若是落在叶斯泰手上，那就惨了。是啊，我也担心此事。小二，再来8号蒸米。好嘞。这个吃货，大家都在为大人的事情担心，你竟然能吃得下去？超，我这也不是一直吃，我也听你们说话呢。按你们的意思，咱们大人被抓到京城会好些？哎，对呀，我怎么早没想到这一点呢？京城啊！什么意思？大人跟慎郡王交情甚好，我也受过慎郡王的照顾。那我们为何不直接去面见慎郡王，求他帮忙呢？这个主意好，如果能说上话，那太好了。慎郡王是皇上的叔叔，在皇上面前说话十分有分量。哎，陈轩，你这办法太好了。那咱们大人有救了。啊，来。二叔，回来了。今天早啊。这好好的盆景，为什么要把它的枝杈给剪了？这盆景不是野树，不按我的意思长，当然得剪。对儿子也这样吗？你说什么？我看你整天跟着香菱混，都不知道如何尊敬长辈了吧？倒不是香菱不好，你也该为自己的前程想想了吧？自从我娘去世以后，这个家就不成家了。我现在最亲近的2个人，就是您和香菱。什么前途、地位，都并不重要，倒不如咱们一家3口平平静静的过日子。我刚刚看你修剪着盆景，就想起我爹生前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也会拿盆景出气。您刚才修剪盆景的样子，简直和我爹一模一样。一时间，我仿佛回到了小时候，看到我爹一脸不悦，在那儿修剪盆景的样子。一说起我爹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8岁的时候，我爹第一次教我骑马，我也是笨，没想到刚一上马，就从马上摔了下来，还磕掉了左边的一颗乳牙。我爹当时就说：“子阳啊，把你那颗牙拿回家，扔到房顶上，才能长出一颗新牙。”
你记错了，是右边。这事儿只有我和爹知道。二叔，您又是怎么知道的？我当然是听堂哥说的。二叔，您跟我爹长得真的是一模一样，就连神态和习惯都很相似。我十分好奇，所以呢，我前2天就特地去了一趟咱们范家祠堂，看见了族谱，又问了家族耆老。你猜怎么着？你去查看了族谱？是上香，是给咱们范氏祖宗上香。请下族谱之后，我发现了一件让人特别吃惊的事。原来啊，咱们范家宗亲里压根儿就没有范义军这个人，倒是我爹，他有一个孪生弟弟，叫范仁贵。听九叔说，我这个仁贵叔叔从小得了一场大病，后来呢，就变成了痴呆。这才明白，为什么我爹在临行之前，连看都不看他这个唯一的儿子一眼。因为那个人压根儿就不是我爹，是我那苦命的叔叔。我爹当时偷梁换柱，以另一个身份来到我身边。按常理来说，父子几经磨难，劫后重逢，我应该高兴才是。可是我为什么总是高兴不起来呢？
孩儿，我想您啊，爹。我最近这是怎么了？总是恶心、呕吐。香菱，香菱，进来。表哥，怎么样了？我爹他承认了，范义军是他的假名，他也认了，是他让叔叔代他受刑。他还答应要远离这个是非之地，跟我们一起重新过日子。至于叔叔，我这个做侄儿的，现在只有时时为他烧香，他的恩情，我只能来世再报了。我这样袒护我爹，你一定不以为然。表哥，姨父还在，是你失而复得的亲情。若再得而复失，对你来说，岂不是痛上加痛？香菱，我不是说了吗？姨父答应你，要远离这个是非之地，重新开始新的生活。我相信姨父会弃恶从善的，因为人之初性本善嘛。香菱，香菱，香菱，你怎么了？这是，香菱，爹，爹，快叫大夫！香菱她病了。大夫，哎，他怎么样？放心吧，范少爷，没事的。我刚刚把到的脉啊，是喜脉。少夫人她怀有身孕，已经2个多月了。回头啊，我开点安胎药给你送过来。没别的事儿，我就先告辞了。好了，大夫，先告辞了。我送送你。香菱，刚才大夫说的，你都听到了。都是我不好，你为什么不早点跟我说呀？我一直以为那一夜只是一场梦，这事儿既然是真的，你又何苦隐瞒呢？那一夜，你我虽有了夫妻之实，但是我心里明白，你只是酒后把我当成了他人。表哥，我不想成为你的负担。来，傻瓜，你真当我范子阳是那薄情寡义之人？我在我最落魄之时不离不弃，我怎么会弃你不管呢？
香菱，相信我，我照顾你一辈子，不再让你受半点委屈，不再让你有半点伤心。可是姨父他会接受我吗？我觉得，在姨父的眼里，我就是你前途的绊脚石。我肚子里的孩子，他会喜欢吗？爹不再是让你害怕的范义军，他是你以后要改口叫爹的人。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三口，不，是一家四口。表哥，其实我一直把姨父当作自己的亲生父亲一样看待，我从来没有恨过他。若姨父真的像你所说的那样一心向善，那我愿意一辈子孝敬他。我差点铸成大错呀，而自己却浑然不知，我还是人吗？我得弥补子牙，弥补香菱，并为这个即将出世的孙儿积点德。我要在济南安个家，挣一笔钱，让我们一家四口过上好日子。皇上，微臣举荐之人，害得皇上左右为难，实在是惭愧啊。皇叔，你所举荐的郑燮官商勾结，中饱私囊，贪赃枉法，与地方官商勾结，遇到灾年，枉置百姓于不顾。回皇上的话，纯属陷害。郑板桥忠于朝廷，恪尽尽职，民为邦本，实为民天的宗旨，宁愿自己清贫，也不让百姓受苦。自上任以来，奉行皇上钦定的固本宁邦、恒产恒新、勤政爱民、与民休息的纲领，尤其对减免赋税、赈济灾荒而日夜操劳。郑板桥上任至今，一直秉承皇上的旨意，立功天地，自养生民。臣与板桥常以书信往来，互通音信。板桥为赋税减免、赈济灾荒、发展农事而殚精竭虑，日夜操劳。闹灾荒之时，板桥曾回过我一幅诗画，就是这幅，请皇上过目。牙斋卧听萧萧竹，疑是民间疾苦声。些小无曹州县吏，一枝一叶总关情。诗以言志，画为心声。诗画描述了他夜卧牙斋，听到风吹竹叶沙沙的声响，仿佛听到民间疾苦而夜不能寐，思考如何为民排忧解难。这种时时处处忧国忧民，以民为本，关爱百姓之人，岂能为一己之私利中饱私囊？绝不可能。皇上，微臣斗胆以项上人头担保郑板桥的人品。皇叔，朕明白你要救郑燮心切，也知郑燮是个好官。是，可他偏偏出了这擅开粮仓之事。是，棘手啊！板桥情急之中开仓放粮，也是替皇上施恩百姓，无奈洪熙竟以此为燕斯泰邀功，分明是为难皇上。罢了，即使没有郑板桥擅开粮仓之事，洪熙也一定会在其他的事情上找茬子来为难朕。是，
是。皇叔尚未弄清郑燮不似申报朝廷，就擅开粮仓之事的原委。对此有悖程序之事，不查究，难免会落人口实。目前只能暂时按洪熙的说法去办理。皇上，事已至此，唯有请皇上明察。郑板桥没有禀报就擅开粮仓，不像郑板桥所为，此事肯定另有蹊跷。皇上不能平白无故的失去这样一个好官呐！如果这样，不仅有负于黎民百姓，也是我大清的损失啊！朕心中有数，你先回去吧。是。大人，小的忽来打扰，深感不安。小的有件要事，想求大人相助。这件事儿，也只有大人方能帮上小的。说吧，让我帮你什么？此事若成的话，对大人来说，也不是另辟一条财路啊。哼，另辟财路？你的葫芦里到底卖的是什么药啊？说说看。小的呀，想在济南开个钱庄，相信凭我多年的经商经验，我还以为开的是什么新财路呢。大人，可别小瞧了这笔生意呀！光是这钱来钱往的利息，那可……大人，如果大人对此无益的话，也可当作是小的向大人借之，待钱庄稳住根基，小的保证连本带利奉还给大人。这开钱庄可是需要大把的银子啊！你就这红口白牙的冲我这么一说，我就把钱给你了，这也太唐突了吧？不是，大人你放心，小的自会拟妥一份完整的计划，然后请大人过目，还望大人成全。好吧，等我看完了你的计划再说吧。哎呦，这画都不要了，画的多好啊！哎，可惜了，这都不要了。我要。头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哎呀，大人这画都不要了，这不可惜了吗？你看这画的多好，这至少换俩包子，还有这个，哎，你看换仨肉旋子也够了吧？你说这是货，大人现在都什么处境了，你还想着吃？我看这那浪费了吗？不是？老三，来福，忙什么呢？手里拿的什么呀？哎，大人，这您不要了吧？这给我吧。我看看。这都是废的呀，没用啊！哎，大人，你别撕，我还拿它换吃的呢。来福啊，喜欢我的画？啊，喜欢。喜欢我送你2张不就完了吗？来啊！来福，这幅山水喜欢吗？喜欢呢！哎呦，这山画的巍峨耸立的，还有小船呢。行了，你喜欢就好。这幅画送你了。真的？姚三，来，你也挑一幅。你不是一直喜欢我的竹子吗？这竹子怎么样？大人，姚三呐，刚正不阿，嫉恶如仇。这竹子呢，梅兰竹菊4君子，送你啊，当之无愧。
来，姚三，这个给你。这字儿啊，来，来福，拿着。谢谢大人。大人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哎，这字画呀，都是身外之物。倘若人没了，让这些东西躺在书箱子里，被虫咬，还不如送给你们呢。这私放皇粮一事，我看早晚上面会怪罪下来。这次在劫难逃，人都没了，还要字画干什么？大人，你爱妮如此，相信上天一定会保佑你渡过难关。姚三，来福，我们虽然是同衙当差，我是你们的县令，但是咱们亲如兄弟啊。姚三呐，你从小无父无母，浪迹江湖，也不容易。这字画啊，你就留着啊，这就是你的积蓄，早晚娶个媳妇儿，好好过日子。来福，你可别真拿我的字画换了包子，我字画挺值钱的。嘿，这要真换了包子肉饼，那可就亏大喽。我估计啊，再过2月3月的，这画更值钱了，它能换一处大宅子。为什么呀？闭嘴！没事儿。这作画之人一死，这字画不就成绝笔了吗？大人，不行，大人，您这么好的人，您不能死啊！大人，不行不行，这画我不要了，大人您可别死啊！好了好了，给你就拿着，这是我一份心意，啊！我有事，我先走了。大人。衣物已收到，勿忘惦念，一切安好。最近天气转凉，请注意照顾身体，啊！来，收好行李。大人多少钱？哦，分文不取，分文不取。谢谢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慢走啊。梁芳，哟，大人，还挺忙的。嗨，我是想为咱范县百姓做点力所能及的事情。替他们代写书信，就算是我将功补过吧。嗯，挺好，挺好。梁芳啊，我这儿有点东西，你帮我保管起来。啊。这儿有几把钥匙，粮仓的、库房的、钱柜的，还有几个印章。另外。给你留了点银两，孝敬你老父亲吧。这儿还有本书，这本书替我保管好。南道北种志，大人，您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咱们搞南道北种，我把范县每一块米田、试种水稻的情况全都记录在册。如何插秧，如何预防虫害。这都记得清清楚楚啊！有了它，咱们范县扩种水稻就事半功倍了。但愿如此吧。只是，您把这么重要的东西交给我，我吴良芳怎么才能让它发挥作用啊？良芳啊，你心细，再加上每次下稻田，你都跟着我，你对种水稻的活儿最清楚。这些东西交给你，我踏实。啊，好了。你忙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大人，郑大人好。啊，郑大人。陈轩，啊，大人，您来了，快请坐。啊，您请。大人，有何贵干呢？陈轩呐，有一件事情，
我没跟你打招呼就做了。您说，咱们这个义诊堂搞得不错，可是呢，我看你整天忙来忙去的，一个人人手不够，啊，我就去张家湾给你邀请了一个张郎中。这个张老先生医德高，医术也高，我跟他一谈呐，他马上就答应了，来咱们范县帮你搞这个义诊堂。真是太好了，大人，我这正好缺人手呢，有时候患者多了，真是顾前顾不了后啊。俗话说，这同行是冤家，人家张先生来了，可不许跟人家耍小心眼啊。瞧您说的，我们合作共事还来不及呢。好，张先生这2天就到，我恐怕不能接待他了，到时候你得帮我这个忙。那你忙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大人，既然都来了，喝杯茶再走吧。好。大人，您是不是还有什么心事啊？哎，我能有什么心事啊？人活一世，草木一秋啊，该来的总会来的。现在我能做的就是等，把手头这几件事安排好，我心里就踏实了。大人，吉人自有天相。我相信当今皇上一定是开明之君，大人开仓放粮，救百姓于水火。我相信皇上一定会明察秋毫。但愿如此吧。燕大人，诚如小的先前所言，济南乃齐鲁富饶之都，商贾汇集之地，最适合开设钱庄。咱们可以先让人存入银两，再转手放贷，让入存者周转营生或小利，再复存入。咱们呢，放贷或大利，如此一来一往，循环往复，中间自然可以保赚银两。加之您的庇护，更可以说是万无一失啊！这定是一本万利的生意，不知大人您意下如何？你们俩的心也太大了。要我说呀，你们俩就不适合开钱庄。大人，你这话从何说起啊？这钱呢，就如流水，流来流去，还不知流向哪儿了，风险还是大了点儿。要我说呀，你们俩如果开个铺子，卖个豆腐什么的，本官念及旧情，倒可以借给你们俩银子。大人，您这是在说笑吧？这可是我们费尽心思策划的，怎么能和卖豆腐相提并论呢？子阳，少说2句。开玩笑的是你们俩，一张嘴就向我借大把银子。你身边又站着个曾经的奸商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！你说谁是奸商？子阳，不要说了。哎呀呀呀呀！不就2句话吗？你就横吹眉毛竖瞪眼的，这你还想做生意？要我说呀，你上山做土匪倒是合适。燕大人，我范某不过是向你借钱。至于这说话，啰里啰嗦的说了这么多废话，本官可是耐着性子听完的，这已经很给你面子了。好了，没什么事儿的话，你们俩可以走了。本官还有很多重要的事儿要处理呢。燕师太，你根本就没想借钱给我们，你这分明是耍我们。耍你们又能怎么样？你个奸商之子，你有什么资格在我这儿说长道短的？滚出去！你欺人太甚了。这么些年来，是谁为你大把的挣银两？说我是奸商？我范某原是个本分的商人，只因那年承建了河堤河坝工程，捅出了篓子，被你救了一回。从此你燕四太就掐住了我的脖子，颐指气使，与你同流合污。爹，咱不必和这狗官多说。放肆！
你们父子一相认，就来我这儿给我演了这么一出戏。你竟然纵容你这不成才的儿子在这儿辱骂朝廷命官！你就是狗官！当年你逼着我与你同流合污，我忍就忍了。今天你要敢动我儿子一下，我绝不让你好过。不让我好过？那你有没有告诉过你儿子当年饶氏镖局的惨案？那你可是主谋啊！你别想一推625，当年要不是受命于你，我一介商贾岂敢做如此弥天大案？那可是李郡王的物品呐！我范某就是长10个脑袋也吊不起呀！那一次我是分文未取，都被你晏思泰一个人独吞，你怎么还有脸揭此疮疤呀？爹，这